家好，我是妮妮。我今天要介绍一款桌游，叫做噔噔快手叠杯。好，它可以六岁以上，然后2到4个人玩。对，那我要开始介绍了。它里面有一个快手叠杯的游戏说明书。4组像这样子各一个颜色的5个杯子，有红色、绿色、黑色、黄色、蓝色，然后共有4个人，一个人会要拿到一个。然后它跟那个扑克牌的心脏币很像，然后它里面还有一个0，一小叠的题目卡。然后它会有这些杯子，然后我们要玩的时候会需要用到。然后这个0呢要放在中间，这个卡牌在玩之前要先洗一洗，放在这边中间的地方的外面一点点。然后可以找一个人来翻牌，譬如说我翻到这个杯子的，那它是直立的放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找黄色在最上面，所以我们就先找底下的，然后把上面绿色的盖上来，蓝色的，不对，红色的才是蓝色的，不可以像我刚刚那样子错，因为你错的话，你如果按0了，你错了，第2个快按0的人就可以把这个牌拿走，你就拿不到了。所以呢，记得要看好排好，才可以按0哦。然后如果像这样子的话，你不一定要把它叠起来。虽然它叫做快手叠杯，但其实你可以不用把它叠起来。你可以像，比如说我从右边开始放，黑色、绿色、红色、蓝色、黄色这样子排，然后这样子也可以算是，这样子也可以算。然后你如果排好，你就要同时按这个卡牌才可以算你的，你就可以拿走。然后它还有像这种帆船的啊，也是一样要叠起来。看你要黄色在下面呢，还是黄色在下面都可以，或者是你要从右边、左边开始都可以。还有像这样子排的，这样子排的话，你也可以像这样子叠，那你也可以横排叠，都可以，左右随便你要怎么排，大概就是这样子玩。那我的说明就这样结束喽，谢谢大家，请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拜拜。